退，锁车了啊，锁车了，看到没有？ Hello，大家好，我是修叔啊。那么很多小伙伴在后台的留言我已经看到了啊，大家都在要这个熄火音效的这个教程啊。修叔用的这个音效是用一个电流的音效加贾维斯加一个那个青蛙叫。那这个3个音效的合成是我自己做的，所以如果你要的话，可以直接私信我，我可以给发给大家。上期小伙伴呢说的也非常好，提了一个建议，就是说唐是龙颜美学嘛，其实可以去用龙吟这样的音效来表现，我觉得也非常好啊。因为时间关系啊，我没有去把它完整的找到合适的龙颜的音效，但我还在寻找当中。那么下一次呢，我给大家用短视频的方式去体现一下。那今天呢，我主要是来解决大家的需要的。我看很多小伙伴都在跟修叔要这个教程啊，就是怎么去设置。在讲之前呢，我先讲一下这个原理啊，你看你是不是用，好吧？那原理是什么呢？其实我们的比亚迪车型它是没有外置音响的啊，所以呢，我们在做的时候呢，它其实是车内音响的一个放大，就是把这个文件放到我们的迪迦运行自动化程序，从车内去提高我们的放的声音啊，实现一个自动化的过程。我不知道这么讲大家能不能理解啊？那么没关系啊，你只需要知道它是由车内发出的声音，而不是说像摩斯拉一样的外置音响发出来的声音，好吧？这个锁车的自动化实现是由于你人下车，蓝牙信号减弱之后，它才会执行这样的一个自动化操作。那所以呢，其实你车内如果手机带出去的话，那车内的人的话就不应该在车内了，这样的话就会减少这种惊吓或者是这种过度的声音太大这种影响，好吧？所以大家在用的时候知道一下这个原理。本期的视频可能会有点长，跟着修叔一步一步的把这个教程给它完善一下。当然了，如果你能听到这里，说明你对整个的音效是非常感兴趣的啊，那没关系，你给修叔点个关注，点点赞啊，我们一步一步来进行操作，好吗？钱只是一种享受。好，我们回到车机。首先第一步呢，你需要去下载我们的最新版迪迦软件。那这个软件在哪里呢？在迅雷网盘当中。那么在迅雷当中直接搜索修书的堂，直接在迅雷当中搜索修书的堂就可以找到我的文件夹啊。在这个文件夹当中打开很多的关于修书平常所用的这些软件啊，我都放在这里。第一个迪迦熄火烧屏，在这里打开去找到最新版的迪迦 1.3.6 Beta 6这个版本，用这个版本才可以实现我们的自动锁车的音效。这里有很多一个音效文件啊，这里的青蛙叫还有很多的音效文件，如果你喜欢的话，你也可以去用。这里就是我给大家讲网盘的一个分享，大家去记住搜索修书的堂就 OK 了。如果你的迪迦已经安装好了啊，那你就会呈现出这样一个状态，你的迪迦就会正常显示出来。那我这个已经用很长时间了啊，我这里都是有个正常的熄火烧兵。那这个功能呢，我就不多讲了啊，在其他视频当中也有。如果你想用熄火烧兵以及录屏影像的话，你也可以去看我其他的往期的一些视频，直接点我的头像。如果你是第一次安装呢，去做一下设置，哪个地方的设置呢？这2个地方的设置大家要注意一下啊，一个是轻点的配置啊，这个东西你要去用你的小程序，去用你的手机去扫码绑定到自己的车辆当中来。这个地方呢，大家先把它做好，绑定好之后呢，我们手机上就可以有一个小程序了啊。那绑定完之后呢，大家去设置自动化，把这些功能给我打开啊，自定义的开关这个车内触发闪灯这些有所需要的你所需要的把它打开。你看修书这边的话，其实就开了一个自定义总开关，然后把这个闪灯，我想让它照明触发报警这种闪灯，那么我就把它打开了。然后呢，后面有深踩刹车的视角我也可以打开，蓝牙信号低锁车啊，这个也可以给它打开啊。远程开空调我不需要啊，AR 闪灯这些我就给它都打开好。然后剩下的大家就需要根据自己的需要去打开啊，比如说主驾车窗的播报这些东西啊。那如果你需要的话，你就给它打开，不需要就不打开。其实呢，我的建议是大家把最实用的功能保留下来，那些没必要的就不用开啊，不要去全部都打开。这个时候都打开的话，其实影响还是有一些的，其他就默认就行了啊，你把需要的打开就可以了啊，好吧？好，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把它设置好了。设置好的话，注意一个事项，就是你的这个地方的探测到期时间一定是大于6天的啊，这个是在你的小程序当中去看广告得来的，就延长我们的探测模式的时间。刚刚安装好的时候就去看广告，积累你的天数啊，看广告每天看2条，把这个大于6天之后呢，你就可以实现锁车自动音效了啊。那么关于这个软件本身我就讲完了，然后我们软件的音效是怎么去获得的和下载。来，我们还是打开迅雷，直接搜索修书的堂文件夹，打开找到迪迦，这里有音效啊，我来随便找个音效演示一下啊，超级玛丽开始的这个声音，好吧，进行下载啊。下载好之后呢，你点这个中间，然后呢这个音效就会在这个地方出现，对吧？点更多，然后打开本地存储，然后你可以看到这个音效，然后把它移动，点击移动然后我们找到这个手机系统文件，然后点内部存储卡，然后找到我们的迪迦的文件夹啊，我们的迪迦文件名叫这个啊，
1D Plus 啊这个文件夹啊，这样打开，然后去找到 AUDIO， 记住这个文件夹啊，然后把它移动到这里，好，确定。哎，这个时候我们就把这个音效就移动到我们的迪迦文件夹当中了。好，返回。那这个时候呢，其实我们已经去装好了，我们来检查一下，看看啊，我们到文件管理器，然后去看一看，直接在这里面找到 1D Plus， 然后找到 NDO， 然后看看我们的音效已经在这里了啊。这个就是贾维斯瓜的一个音效啊，这个是另外的一个音效啊，大家如果需要的话，可以去找我领取，好吧？音效放在这里就 OK 了。剩下的操作呢，我们就去手机上进行操作就 OK 了啊。我们来看一下手机端的操作啊。首先进入微信，在微信里面搜索迪迦，好，迪迦服务，进入这个小程序啊。那这个小程序手机进入的时候呢，你是要点击个人中心，看一下有没有绑定车辆啊。这个车辆是跟你那个车机上的刚刚我们的扫码是绑定在一起的啊。这个绑定好了之后才可以使用。大家看广告就在这个地方啊，观看广告。谢谢您的咖啡。微信好。看广告。看完广告之后呢，这里的时间哨兵时间会有所延长啊，延长的时间一定是大于今天的第6天啊，大于6天，一定要是大于6天。不一致的话可以下发一下，跟你的设计保持一致啊。然后呢，我们实现自动化。那自动化的话，这地方呢，有个快捷的形式啊，在下面导入这地方点击导入，然后输入分享码，就是 A 大写的 A 啊，这个啊，点击完成。然后你直接确定就会导入到自动化程序啊。那这里呢我已经导入过了，我就不导入了啊。然后导完之后呢，你就发现你的自动化上面这么多程序都会有了啊，比如说AR 闪灯啊、低电话锁车呀、触发闪灯情况呀，这些东西都会有。主要来看看最后一个啊，就是低蓝牙锁车啊，这个东西。然后你要想要的话，首先去设置啊，其他中间的数值都不用管啊，条件都不用管。然后在这个地方满足执行的这地方啊，你去设置一下就行了。这里设置呢，其实我的设置大家可以看一下啊，我就是迪迦暂停播放，然后迪迦设置音量为32，然后呢迪迦播放音频文件啊，这个地方要改一下啊，音频文件，如果你是什么音频文件，你就把这里改成什么文件啊，或者我这里有个个春天啊，有个个春天的一个文件，那我就写一个个2L 个春天。春天就是把它的名字打入进去，点 MP3 不用删啊，这就完成啊。然后我们来再看一下，再看一下后面的啊。我们刚刚看到了，等一下，这个地方你点击进去啊，你先点一下，然后点不动，它就会往后拖，就会显示播放文件，MP3，然后后面是延迟几秒。这个几秒呢是根据你的音效时间来定的啊，就是说你的音效时间有2秒，那你就延迟2秒就够了啊。如果你的音效时间是3秒，你就延迟3秒；如果你的是1秒，就延迟1秒，好吧？然后这个可以调整的，大家时间自己去根据实际需要去调整。然后迪迦设置的音量是6，然后调整完之后就是6嘛，回到正常，然后延迟2秒就会迪迦会自动下电。然后延迟1秒，迪迦进行锁车啊，大家参考我这个就行了。在这里提醒一下大家，就是说你刚刚导入 A 的时候，它其实是有那个锁窗的啊，有那个锁窗的啊，在这个前面会有一个自动锁窗的延迟2秒自动锁窗会有这个大家根据自己的需要吧。其实呢，我是故意把这个命令给删掉了，因为我是用于拍摄的。其实我很多窗户不能就临时关闭，因为我要拍摄，所以呢取消了这些东西。所以你们不要介意啊，你们可以保留的，好吧？然后呢，这里设置完之后呢，我们就左上角有个开关把它打开，然后点击保存。点击保存之后呢，你就要点下发啊，立即下发啊，多点几次立即下发啊，这样的话下发成功，这样的话我们才可以去实现音效，可以尝试了啊。好，那整个的车机的自动化设置就到这里结束了啊。